am Sumi. I come from Taiwan. 好，大家好，我是苏命的，巴西队赢了，还习惯吗？还喜欢吗？喜欢。没有说喜欢的是怎样？第一次听过苏命吗？这不是很正常的版本。那今天真的很开心，有邀请卡金巴。然后是来自 Okinawa， 很优秀的，你那么优秀啊，害我都变形了。我刚刚差点跟不上拍子，好难哦，练很久呢，你知不知道？练了大概4个小时，对我来讲已经很久了。这次合作真的很愉快，然后可以把这样的表演带回来台湾。接下来还有很多改编我之前的，之前的旧作，好像也不太对哦。这首歌挑战性比较难哦，就是我们要结合阿美族的传统吟唱，然后是因为要有那个一点点冲绳的风味，但是他们用的是拉丁的乐器。反正你听完整场，你的心情会很复杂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的情绪是非常愉悦的。带来这首歌，来自冲绳拉丁版本的阿美族欢乐饮酒歌。